7月10日报道，永远永远不要和非美国籍足联过不去。24岁的美国记者莫莉扎克曼说，2018俄罗斯世界杯开赛的第一个星期，他就得到了教训。据英国广播公司网站7月6日报道，在俄罗斯对埃及的比赛之前，有七个人被关到了圣彼得堡体育场下面的地牢，扎克曼就是其中之一。在那里，他在多名安保人员的看管下度过了5个小时的时光。扎克曼试图借用一个朋友的球迷证 Funded， 那是一个由俄罗斯当局发放的证明文件，球迷需用它来进入球场观赛，同时他也是赛事期间在俄罗斯的旅游签证和身份证明，图为扎克曼。2018俄罗斯世界杯的门票是个人实名制的，不过当时在圣彼得堡的那场比赛，球迷证的原主觉得太累，就把它借给了扎克曼，让他去看球，于是他就想这样混进球场。扎克曼说，我以为最差也不过是他们在门口把我拦下来，但事实上他被拘留了。报道称，当一个国家或